我穿成了病娇反派的美艳后妈。系统让我虐待她，我使唤她给我洗衣服，不许用洗衣机，要手洗。她攥紧了我的丝绸睡衣，喉结滚动。停电了，我让反派在床边给我扇风。一夜过去，他额上布满细汗，手都在颤抖。反派弄坏了我心爱的衣服，系统要求我用鞭子惩罚他。鞭子在他的胸膛重重落下。他声音暗哑，不够。订阅练练推文，每天更新精彩完结文，正文现在开始。端详着镜子里那张美艳迷人的脸，我非常满意。胸大腰细，肤白貌美，谁看了不流口水？系统咳嗽2声引起我的注意。欢迎宿主来到御风的书中世界。我的御风在哪？我非常期待见到江玉峰。他是近些年大火的一本小说主人公，从草根出身到缔造100亿商业帝国，他的人生是一部传奇。除了坐拥财富万千，他英俊的外表、独特的人格魅力也吸引了无数书粉。系统提醒我，这座房子的主人姓宋。我有了一种不祥的预感。穿书之前，系统说让我近距离接触江玉峰，在这个世界中发挥重要作用。万万没想到，他让我穿成了宋寻然的后妈。我看着照片里和宋寻然父亲的合影，差点一口气没上来。宋寻然，这可是全书最大的病娇反派，江玉峰一生之敌。我不干了，我要回家。我心生退意。不行，系统冷漠地说，你已经签了合同，只要你按照原定剧情虐待欺辱宋寻然，让他黑化，完成任务以后才能脱离世界。说罢，系统在空中展示了合同的违约金额，我2只手都数不过来，到底有多少个零？宿主，开始虐待反派吧。宋寻然的父亲宋义比简明月大了10几岁，一个为财，一个贪色，两人凑在了一起。宋义出海时失踪了，家中只剩下变成简明月的我和宋寻然。为了顺理成章的虐待宋寻然，系统还让我把别墅里的保姆张妈解雇。张妈走的时候哭哭啼啼，太太，没了我，谁给你洗衣做饭呀？我摆摆手，你不用操心。我仔细回想着简明月的人设，美艳庸俗，胸大无脑，贪婪愚钝，刻薄吝啬。他对宋寻然千方百计的虐待，为他黑化过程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除了美艳和胸大，剩下的都跟我没关系，真是个让人为难的角色呢。宋寻然，我敲了敲他的房间。系统道，你也太有礼貌了吧，直接踹门进去呀。我沉默片刻，一脚踹了上去，白嫩的脚趾磕到了门框，我痛得龇牙咧嘴。门在此时被打开了，一道阴影笼罩在我身前，清瘦的少年发丝湿漉漉的，整个人散发着一种阴郁的气息。他唇色很浅，皮肤苍白，他竟然比我高1个头。我必须扬起下巴才能有那种盛气凌人的感觉，但是脚实在太痛了，我赶紧换了副表情。你在屋里养蘑菇吗？这个狭小的屋子让我待得浑身难受。宋寻然瞥了我一眼，凌乱的碎发下，他那双眼睛狭长又深邃。系统提醒我发挥你的聪明才智，快点羞辱他，折磨他。我一时间有些为难，看着他的长发，我灵机一动，去拿把剪刀过来。宋寻然垂下眼眸，还是听话照做了。我趁机揉了揉自己可怜的脚。宋寻然回来时，我又恢复了冷艳的模样，蹲下来。他实在太高了，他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良久，膝盖才慢慢弯曲。快点呀，不要墨迹。我忍不住催促他。我拿着剪刀比划了许久，宋寻然的背微微颤抖，他的后背有道痕迹。我正要看清楚时，宋寻然拉紧了衣服，要动手就快点。他的声音很好听，却也暗哑。咔嚓咔嚓几剪子下去，他那碍事的长发终于被我剪短了。系统夸赞我干得漂亮啊，剪了这么丑一个头，以后他没脸出去见人了。我沉默片刻，是我高估了自己的手艺，把他的头发剪得像狗啃一样。宋寻然看着镜子中的自己，一言不发。最后我拉着他去了理发店，托尼直接给他剃了个寸头，他英俊的五官完全暴露出来，整个人的气质也变得不同。我让宋寻然从那间可以养蘑菇的小屋子里搬了出来，你就住在我隔壁，方便随时听我使唤。宋寻然乖巧点头。我发觉宋寻然很少说话，沉默得像个小哑巴。这可不行，我喋喋不休说了一大堆，他就来个以后我说的每一句话你都必须要有回应。我强调道。宋寻然缓缓开口，知道了。在原主的摧残折磨下，宋寻然根本不敢有半点反抗，我只需要继续贯彻他的恶毒人设就好了。现在想来真是个简单的任务呢。我要求宋寻然每天给我做好吃的，不会做的就上网看视频，必须要做到每一步骤都完美还原。当他端着精心做好的草莓蛋糕出现在我面前，我拿着勺子尝了一口就停下了，然后继续扮演恶毒后妈。宋寻然，你不知道我要控制体重吗？放这么多糖你要害我呀。我一边念系统给我的台词，一边眼馋地看着那块蛋糕，好想再吃2口呀。宋寻然定定地看我一眼，我没放糖。胡说，明明是甜的。我又挖了一大口蛋糕，他眼中带着笑意，我再重新去做，这还差不多。我心满意足，剩下的蛋糕就喂狗吧。虽然我们家里没养狗，只有宋寻然这只妈妈去世，爸爸失踪的可怜小狗。系统让我继续折磨宋寻然。我绞尽脑汁想了个好办法。夏天到了，
我把身上穿的丝绸睡衣脱了下来，换上了更凉快的吊带睡裙。宋寻然，不出10秒，他就出现在我房间里。我对他的速度感到非常满意。上次卧室里边出现了蜘蛛，他花了20秒才赶过来，我狠狠地骂了他一顿。可恶，你知道我多讨厌虫子吗？我躲在他身后，根本不敢松开他的胳膊，恨不得全身都贴在他身上。他僵住了，先放开我。好啊，你想逃跑？我狠狠地瞪他一眼。宋寻然轻叹了口气，我去抓蜘蛛。我赶紧反手把他和蜘蛛一起锁到我的卧室里，今晚你睡这间房。我转身去了他房间睡觉。宋寻然以为屋里面又出现了蜘蛛，我上次做了大扫除，应该不会有虫子吧？他微微皱着眉心，视线在我全身巡视一遍，视线落在了某处，又很快移开。有哪里受伤了吗？灯光下，宋寻然那张脸显得更为俊美。我指指角落里刚脱下的睡裙，去把我的衣服洗了，要手洗，不许用洗衣机。他攥紧了我的丝绸睡衣，喉结滚动。宋寻然墨色的眼眸里似乎滋生了些什么东西，越发浓稠，沉郁的化不开。系统直呼牛蛙牛蛙，这个主意好，一件睡衣乃够，所有衣服都让他洗，狠狠羞辱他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我扬起下巴，以后我的所有衣服你全都要手洗。宋寻然气得眼睛都红了，哈哈哈，宿主干得好。晚上睡觉前我就觉得腰疼，到了半夜腹中涌起一股暖流，我带着不祥的预感冲进了卫生间。果不其然，这具身体的生理期来了。更不妙的是，家里没有卫生巾，就连卫生纸也见底了，裤子和裙子上已经沾了大片血迹。可能是白天吃的冰淇淋在作祟，我竟然开始痛经。我坐在马桶上有气无力，小腹里仿佛有一把刀撕扯着皮肉。你怎么了？宋寻然的声音从门缝中传来。我强忍着疼痛，让宋寻然给我找一条干净的裤子拿过来。你出门去给我买止痛药跟卫生巾。我脸色煞白，扶着腰走出来，动作要快。宋寻然立马拿着手机出门了。我昏昏沉沉地坐在沙发上，脑子里系统对我说的话嗡嗡嗡的，我一个字也听不清。宋寻然回来的时候，手中提着一个大袋子，他的额头上布满了汗珠，呼吸急促。我换上加长版夜用的卫生巾后，宋寻然已经端着一杯红糖水走出了厨房。我突然想起来这里是别墅区，附近并没有什么24小时便利店，也不知道宋寻然跑到哪里买来的这些东西。宋寻然接过我手中的杯子，帮我拆开暖贴的包装。去睡吧，他低声道。热水和暖贴缓解了我的疼痛，但走起路来还是使不上力，脚一崴，我险些跌倒。宋寻然伸出手将我打横抱起，送到了卧室中。他这么瘦，我真害怕他把我摔到地上，于是愈发紧地勾住他的脖子。喂，我警告你，你不许把我摔了，否则就罚你明天不能吃饭。我甚至不知道此时自己的声音看似凶狠，实则在他眼中像在撒娇。宋寻然的手抱得更紧了，摔倒了我也在下面垫着。这还差不多。翌日，我看着阳台上挂着的清洗干净的贴身衣物，全身的血都涌到了脸上。系统直呼牛蛙牛蛙，不愧是你，敢让反派给你洗内衣，看来你对羞辱反派这件事情已经干得越来越得心应手了。我面无表情的要找宋寻然算账。还有力气吗？我抱你去吃饭。宋寻然身上还系着围裙，我闻到了空气中弥漫着食物的气息。他模样生得好，别说穿着围裙了，估计披件麻袋看上去也赏心悦目。不用，我自己去。我已经不是昨晚那个疼得魂飞魄散的我了，现在的我饿得能吃下一头牛。他解开围裙，将牛奶放在餐桌子，早饭马上就好。看着完美的心形煎蛋，我把刚才的事抛到了脑后。沙发我已经打理干净了，我去上学了，晚上回来给你做饭。宋寻然那双好看的眼睛盯着我，中午的饭已经给你准备好了，热一下就行。我愣了一下，怎么他还要上学的？当然了，他又不是无业游民，之前没上学是因为还没开学。系统解释道，开学以后才能迎来重要的剧情点。我语塞，这个家里的无业游民只有我。宋寻然换上了校服，站在门前。他实在是太瘦了，昨天抱我的时候骨头硌得我生疼。今天的牛奶太甜了。我把抿了一口的杯子递给他，宋寻然接过去一饮而尽。热饭的时候要小心，按下电磁炉的按钮就好。宋寻然临出门前还在叮嘱我。我嫌他啰嗦，知道了，你赶紧走吧。等宋寻然到了楼下，我在窗户前偷偷看他。他突然回头，我心虚地蹲了下去。宿主，你蹲下去干嘛？你应该恶狠狠地瞪他，朝他吐唾沫，这也太不卫生了。有道理，那还是继续瞪他，用目光传达你对他的厌恶。于是我目送宋寻然的身影远去，直到看不清为止。不得不承认，有钱有时间的生活实在太好了。原主简明月的生活非常的简单，吃饭睡觉，买包打麻将。可我不会打麻将，我只会斗地主。手机里那些联系人中的姐妹花，每天的朋友圈都是精心包装好的人设。简明月找到了宋寻然他爸，成功上岸，摇身一变成了富态。眼下宋毅出海谈生意遇到海难，留下我和宋寻然孤儿寡母一笔巨大的财富。宋寻然还没成年，相当于所有的财产都由我来支配。啧，生活真是美妙呀。
中午我本来想点份豪华海鲜外卖，看到天价配送费，我又默默取消了订单。别墅区为什么要远离市中心？没事的，反正花的也不是你的钱。系统安慰我。有道理，我又重新下单。等饭送到后，我看着那些精致的刺身，尝了一口就吐了出来。这家店的手艺太差了，比宋寻然差的有10万8千里。这一刻，我疯狂地开始想念他的厨艺。打开冰箱，里面放着已经炖好的鸡汤，旁边还有写好的便利贴。鸡汤用电磁炉加热10分钟，电饭煲里有米饭。宋寻然的字很有筋骨，跟他这个人一点也不一样。他明明就是个让我揉捏的面团。我正要取出鸡汤时，玄关传来声音。宋寻然走进门，利落地系上围裙，取出鸡汤加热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有些惊讶，这里离他的学校并不近，一来一回几乎就没有休息时间了。我忘带东西了。他转头看见了垃圾桶里的外卖盒，动作突然顿住了。这一瞬间我突然有些心虚。这家做的不好吃，我就尝了一口。宋寻然垂下眼眸，压青的睫毛像蝴蝶的羽翼。快点热鸡汤，我饿了。我赶紧离开厨房，这里的气氛实在太尴尬了。吃饭的时候，我一连喝了3碗鸡汤，碗里吃了一口的鸡腿实在吃不下了。以后鸡汤不许做这么咸，罚你把这锅汤全喝了。看了眼他骨节分明的手腕，我又补充道，把肉也吃了，不许浪费。宋寻然自然地拿起我剩下的鸡腿，端起了我喝剩的鸡汤。他的唇落在碗沿上时停了片刻，随后舔了舔唇角。我咽了咽口水，该死，他怎么举手投足都这么好看，像个摄人心魄的妖精。系统看我在发呆，尖叫着提醒我，你可别被他迷住了，他可是以后杀人不眨眼、丧心病狂的大反派。你的任务是让他黑化。在系统的指挥下，我对宋寻然的使唤越发得心应手，甚至过上了衣来伸手、饭来张口的日子。每天睁开眼就是在手机上买，衣服他洗，饭他做，快递他拆。系统说宋寻然长得太精致，皮肤太白，身材太瘦弱。我要求宋寻然天天出去跑步晒太阳，下单哑铃筋膜枪，别墅里安了一堆健身器材，势必让他摆脱弱不禁风的身材。这个家里只允许有一个靠美貌吃饭的人，那就是我。很快，这样的折磨卓有成效。出门逛街时，宋寻然一口气拎18个购物袋，丝毫不费劲。某日，我坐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宋寻然像个小奴隶，一边给我剥葡萄，一边背英语单词。他的手很灵巧，剥葡萄就像是对待一件艺术品。不就是英语吗？我也会。我拿起来他的单词书，第一个肯定是 abandon。宋寻然默默将书递给我。abo。我若有所思地看他一眼，你小子原来喜欢看这种书。aboriginal。宋寻然道，这是雅思词汇。考雅思？我愣了下，你想出国？不是，我要参加一个英语竞赛。宋寻然立即否认，我不会出国的。我按照系统给的台词理所应当地说道，我可告诉你，你别想摆脱我，从法律上讲，我就是你妈，你要养我一辈子的。宋寻然用纸巾擦掉我嘴角的葡萄汁水，你不是。我瞪圆了眼睛。宋寻然就坐在我身旁，他的身量很高，比我高了一个头。我可是跟你爸领过证的。我似乎没听他叫过我，快叫妈妈。宋寻然沉默片刻，突然俯身凑近我，压迫的气息朝我涌来。他的神情变得好可怕，他该不会要打我吧？宋寻然有一双很好看的眼睛，当他全神贯注地盯着你时，仿佛能透过这双幽深的眼眸看见无尽的星空，让人沉溺其中。好了，不用你叫妈妈了，你快起来，挡着我看电视了。我推搡了宋寻然一把，他的胸膛很硬，纹丝不动。宋寻然伸手，手指修长又苍白，泛出玉一样的光泽。我连忙捂住脸。他从我的头发上摘下一根绒毛，是玩偶身上脱落的。宋寻然轻笑一声，我去做饭。宋寻然的饭还没做好，我们的别墅迎来了一群不速之客。为首的男人穿着黑色西装，戴着银色边框眼镜。宋太太，你好。他是宋毅的法律顾问，丁律师。丁律师带来了一个噩耗，由于宋毅的遇难，宋家的股价大跌，宋毅的得力下手迅速反水，趁机上位。我对做生意一窍不通，丁律师口中说出了一个又一个的专业名词向我砸来。归根结底，我们破产了。宋家的别墅要收回，豪车也要收回，甚至我衣帽间那些名贵的包包衣服都要被没收。我愣住了。不过宋总还留了一笔基金，每个月会定时打2万，直到宋寻然结婚才可以取出剩下的钱。这笔钱的具体数字丁律师并没有告诉我。那我呢？基金留给宋寻然，我还有什么？丁律师沉默片刻，扶了扶眼镜，还有宋总留下来的巨额债务，应当由夫妻共同负担。我眼前一黑，差点晕了过去。离婚，我要跟他离婚。丁律师面露难色，就算起诉离婚的话，也至少需要2年，这栋别墅1个月内就要清空。宋太太，我建议你早做准备。系统道，这是剧情设定，简明月贪图那笔基金，继续缠着宋寻然，加剧了宋寻然的黑化。宋寻然从小就失去了母亲，宋毅也不是个合格的父亲，他身边的女人换了一批又一批，耳濡目染下，精神上的折磨让宋寻然越发沉默。简明月嫁进宋家后，以欺负宋寻然为乐，宋毅对他不管不问，他阴沉的性子越发古怪。
宋寻然的最终黑化与简明月脱不了干系。11，我和宋寻然搬家了，也让他转到了另一所学校。宋寻然成绩很优秀，入学成绩几乎是满分，获得了全额奖学金。接到老师的电话，我收拾得光鲜亮丽出门。宋寻然竟然没告诉我要开家长会。我以为系统让我选择这个学校的原因是因为他不花钱，没想到还有更深层次的原因。教室里已经有许多家长到了，宋寻然的位置在最后一排。出乎我意料的是，他竟然在和同桌说话。宋寻然长得好看，毫不夸张地说，我很少见到能和他相貌匹敌的人。他的同桌是个很帅气的男孩子，英俊的面庞像精雕细琢的艺术品，高挺的鼻梁，深邃的眼眸犹如璀璨星辰，嘴角总挂着一抹让人如沐春风的微笑，与宋寻然有着截然不同的气质。似乎察觉到了我的目光，他看向了窗外的我。宋寻然也转过头，愕然地怔住，随即跑出了教室。你怎么会来？宋寻然神情有些慌乱，那些人打扰你了？我摇头，我来给你开家长会呀，你们班主任给我打了电话。他同桌也跟了出来，寻然，这位是？宋寻然抿了抿嘴，我是他，后妈2个字还没说出来，宋寻然就打断了我的话，简明月，他是简明月。宋寻然补充道，我是他姐姐啦。我瞪了宋寻然一眼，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给的。姐姐好。他同桌愣了愣，绽放一个灿烂的笑容，我叫江玉峰。真没想到寻然有一个这么漂亮的姐姐。听到他的名字，我嘴唇微张，声音也止住了。江玉峰，这本书中的绝对主角，就这么活生生地出现在我面前。恭喜宿主见到主角江玉峰，剧情渐渐步入正轨啦。系统的声音适时响起。12，当初看玉峰这本书时，我对这个人物非常喜欢。从一个孤儿院长大的孩子，到游走在黑白两界叱咤风云的大佬，江玉峰一路坎坷，却始终未变初心。他是逆境中开出的花。我盯着江玉峰看了许久，直到宋寻然挡住了我的视线。姐姐。江玉峰摸了摸自己的脸，我脸上有东西吗？我回过神来，宿主，你清醒点，现在不是犯花痴的时候，你别忘了你是宋寻然的后妈。哦，对，我是来开家长会的。班主任夸了宋寻然和江玉峰很多，平时考试这2个人的成绩总是包揽第1、第2，最后还让我上台领奖。我拿着那张奖状，周围家长的夸奖声和艳羡的目光让我笑得合不拢嘴。宋寻然真是我的好大鹅，从小到大，我还没上台享受过这样瞩目的时刻。江玉峰低声道，你姐姐真好，还来帮你开家长会。宋寻然一错不错地盯着台上的人看了许久，他机不可察地嗯了一声，随后道，你刚才为什么对他笑？江玉峰觉得莫名其妙，你疯了吧？我对谁不都是面带笑容，哪跟你一样天天板着脸？宋寻然把他拉出教室。他不行。宋寻然像只被侵犯领地的野兽一样，黑眸幽深，带着一丝冷冽。江玉峰若有所思，她真是你姐姐？宋寻然没有回答，他眉宇之间的戾气让江玉峰及时停下了这个话题。回家的路上，我摸着手里的证书，爱不释手，回去就把它贴墙上。我美滋滋地说道，对了，你那个同学呢？他有事先走了。宋寻然停下脚步，你很关心他？他那双眼睛落在我身上，好像有火在燃烧。我关心的是你，难得见你身边有同龄人。我这个当长辈的很欣慰。我想顺势摸摸他的头，勉励一下他。太高了，够不到。伸到一半的手只能拍拍他的肩膀。宋寻然薄唇轻勾，眸光潋滟，忽地笑了出来。我踮起脚，一巴掌拍到了他的头上，笑什么笑？赶紧回去做饭。别以为考了第1就能不用做家务，今天我要吃可乐鸡翅香煎牛肉、清蒸鲈鱼。好。风中传来他带着笑意的声音。13，原来书中一笔带过的剧情里，宋寻然和江玉峰是年少时的好友，后来发生了变故，2人反目成仇。宋寻然很聪明，他性子偏执，做事极端，给江玉峰造成了很多麻烦。他是江玉峰最难缠的对手，最终在一次商战中被江玉峰绝地翻盘，死在了公海里。出乎我的意料，我见到江玉峰这个曾经非常喜欢的书中人物时，没有我想象的那么激动。系统都觉得我不太对劲，你不是很期待见到他吗？他可是主角。我看了眼正在我家聚会的那群少年少女，今天是宋寻然的生日，他们非要来我家给他庆祝。为了营造外人面前人美心善的姐姐人设，我当然不能拒绝啦。除了江玉峰，还有其他几个同学。江玉峰很受人欢迎，不论什么时候，他都是人群的焦点。他游刃有余地应对这些场合，微笑着面对每一个人，像戴了一层完美的面具。而宋寻然跟我待在厨房里，你不去陪你同学吗？我瞟了眼他。厨房里有些闷热，宋寻然的衣服紧紧贴在身上，勾勒出肌肉的轮廓。我没忍住，偷瞄了好几眼。我不喜欢人多。宋寻然往我嘴里塞了一个虾仁。大家都离开的时候，江玉峰跟我告别，谢谢姐姐今天的招待，今天辛苦你了。他眉眼弯弯，不辛苦，我什么都没干，都是宋寻然在忙活。江玉峰还要再说，宋寻然把他推出门外，冷着脸关上了门，你该走了。我洗完澡后正准备睡觉，家里突然停电了。宿主，你今天还没折磨宋寻然呢。我有些犹豫，
今天是他的生日，要不就放过他吧。系统道，你可不能心软，他是反派，以后会无恶不作，罪大恶极的。该死的鬼天气，这么热竟然停电，我心里突然闷闷的。宋寻然，好热啊，过来给我扇风。哪怕换上了轻薄的睡裙，我还是觉得燥意满满。宋寻然任劳任怨，拿着一把扇子，坐在我床前给我扇风。睡吧。他的声音充满磁性，褪去了少年的青涩。一夜过去，我睁开眼时，看见他额上布满细汗，手都在颤抖。14，转眼就是几年时间。宋寻然和姜玉峰考上了顶尖学府，两人选择了同一个学校。终于办完我和宋寻然的离婚手续，我恢复了自由身。但为了宋寻然每个月的基金，我和宋寻然也搬到了学校所在的沿海城市。宋寻然最近在忙着跟姜玉峰搞什么科技公司，回来的时间越来越少。不过他炒股的钱和各种奖学金会一分不少的上交给我。在系统的推动下，这段时间我每天都去咖啡店看一个帅哥，他有3分像年轻时的阿祖。他约我晚上去酒吧喝酒，我有些犹豫。系统让我答应他，按照剧情，此时你应该和林城处于热恋期间。我有些头疼，林城对我态度很热络，但我根本就不喜欢他。今晚你必须去酒吧。我从柜子里扒出了一条黑色吊带长裙，设计简洁，后背露出大片肌肤，镜子中的女人前凸后翘的身材勾勒得淋漓尽致。林城看见我时眼前一亮，明月，你今天真漂亮。酒吧里迷离的灯光让人头晕目眩，林城亲自给我调了一杯酒。哪怕林城就坐在我面前，一路上还是有许多男人来跟我搭讪。看了眼手机，宋寻然给我发了一堆消息。今晚我要谈笔生意，明天回家。你生理期要到了，不要吃凉的。上次看的包到货了，周末带你去买。吃完饭了吗？我一时间有些心烦意乱，将手机扣了过来。酒吧里突然走进来一群年轻人，个个俊男靓女，很是惹眼。我抬眸时，一眼就看见了宋寻然。哪怕姜玉峰就在他身旁，宋寻然也丝毫没有被盖住锋芒。他身旁那个女生清纯可爱，一直偷偷打量着他。15，谈生意？来酒吧谈生意啊？我拿起面前的酒杯，一饮而尽。江城怔住了，明月，你怎么了？我让他再去给我倒杯酒。姐姐，姜玉峰的声音突然响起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还没开口，江城端着酒杯走了过来。这位是？他指着江城问道，姐姐谈恋爱了啊？在系统的催促下，我嗯了一声。姐姐怎么不等我？他语气中带着调侃，是我没福气。那就不打扰姐姐了，我和寻然先去陪客户。姜玉峰说着就要离开。我端起酒杯，林城突然凑近我，明月，我很高兴。他似乎是想吻我，我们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近。我强忍着想要拔腿就跑的冲动。滚！宋寻然摔碎了一瓶酒，又将一杯酒泼到林城脸上，你也配？我还没反应过来时，宋寻然已经把我扛在肩上，带出了酒吧。现场一片狼藉，姜玉峰留在原地善后，他不是劫匪，他们认识的。不好意思，这钱我来赔。我在宋寻然肩上拼命挣扎，他早已不是当年那个消瘦的少年，如今的身躯变得健壮，身材也是标准的倒三角。那些锻炼卓有成效。平日他负重练俯卧撑的时候，我可以坐在他背上，他能一口气做几百个。大掌落在我臀部的时候，我涨红了脸。宋寻然，你敢打我？他并没有用力，但一种莫名的羞耻感充盈在我的心间。宋寻然一言不发，他周身萦绕着一股压迫感。回家以后，他将我放在沙发上，垂眸看我。我低下头，才发现身上的吊带裙子已经脆弱到断了一根带子。宋寻然，你竟然弄坏了我的衣服！宋寻然将我困在沙发上，我的手腕也被他制住，动弹不得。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我别开眼睛，没看见。他的呼吸变得急促。那个男人是谁？你管得着吗？我没好气地说，宋寻然，我是你的长辈。不是。宋寻然讥讽地笑，简明月，我从来没把你当长辈。我一时火起，抬起腿踹了他一脚，不知道踹到了呢，他的脸色一下就变了。16，系统此时火上浇油，真是黑化的好时机啊！你快去拿鞭子抽他一顿，让他尝尝记性。我从房间的角落里扒出了一条粉色的鞭子，好像是原主的东西。这东西正经吗？系统催促我，赶紧呀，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。我扒开宋寻然的衬衫，扬起了鞭子，嘴里念着台词，你敢弄坏我的衣服，还不把我放眼里，我今天就要好好教训教训你，让你知道谁才是主人。鞭子落在他的胸膛上，他无动于衷。宋寻然抬眸，声音暗哑，不够，竟然挑衅我，我又抽了他10几下。平时缺乏锻炼，我很快就累得香汗淋漓，倒在沙发上喘气。宋寻然的胸膛上出现了一些暧昧的红色印记，我突然有些口干舌燥，身体似乎和平时不太一样。宋寻然此时在我眼中就像一块美味的蛋糕。简明月，宋寻然低声道，我去给你放水洗澡。我拉起宋寻然的手贴了上去，他的体温常年低于常人，我此时就像抱了一个巨大的冰块，很舒服。宿主，那杯酒里好像不对，我已经听不清系统的话了。酒精和药效让我的意识一片模糊，我只能看见宋寻然那双深邃的眼，
他的薄唇，他的一切都在我心中。简明月，我是谁？他的声音就在我耳边。宋寻然，你能不能快点？我呢喃着。还有，我叫廖明月。下一瞬，我沉溺在无数细密的吻中。我做了一个光怪陆离的梦，四面八方的海水涌来，将那轮明月吞噬。月亮无力抵抗，身影逐渐破碎，又再次拼起。风起时被海水冲撞着，水面层层激荡。许久后，漩涡终止，风浪归于平静。我在床上躺了3天，宋寻然寸步不离地照顾我。这只是个意外，你就当什么都没发生。宋寻然嗯了一声，腿还疼吗？能下床吗？我气急败坏地踢了他一脚。17，系统安慰我，没事的，你就把宋寻然当成免费的鸭子，不用白不用，反正也睡不了几次了。什么意思？系统给我讲了接下来的剧情。简明月和江澄决定离开这座城市，为此简明月偷走了宋寻然一个重要的 U 盘。U 盘里放着他跟江玉峰创业的技术机密，江澄怂恿简明月将其卖给了他的竞争对手。而江玉峰和宋寻然无法按时完成交易，得罪了港地大佬。大佬派人整治他们，宋寻然被打断一条腿，江玉峰被人救下，自此和他分道扬镳。同样是跌落泥底，宋寻然后来发现，他失去那条腿是因为大佬的女儿喜欢江玉峰，而手下搞混了2人身份，一句话就让他少了条腿。比起江玉峰，他总是少了些运气。宋寻然越发变得性情古怪，2人从此不死不休。我沉默半晌，可是宋寻然没做错什么，可他是反派，如果没有他的黑化，江玉峰这个主角的光环怎么凸显出来呢？系统让我不要多想，这是宋寻然的命，他只是一个虚拟的人物罢了。我心里有个声音在呐喊，不是这样的，那简明月呢？他的下场是什么吗？总之死得很惨，不过你不用担心，到时候你就完成任务脱离世界了，我保证一点都不痛的。我叹了口气。宋寻然很重视这个项目，他说如果完成这笔交易，他就能大展身手，一步步创建属于他的商业帝国。他还很年轻，他的未来一片光明。明月，我已经看好了新的别墅，那些首饰也会重新给你买回来。我心不在焉地翻着手机，实际上一个字也没看进去。宋寻然的领带系得歪歪扭扭，看得我强迫症都要发作了。我重新给他打了个结，宋寻然，你真笨，每次都不会打领带。他眼带笑意，所以需要你给我系一辈子的领带。一辈子，这3个字，这太沉重了。我像一只被踩到尾巴的猫，连忙转身回卧室了。18，坐上跟江澄离开的那条船时，我心中空落落的。我没有偷走那个 U 盘，我不想让宋寻然的心血化为乌有。我交给江澄的 U 盘是假的。系统只是叹了口气，你改变不了什么的。抓住他！我眼前一黑，就被人敲晕了过去。事情败露以后，买家发现遭遇了欺骗，派人追杀我和江澄。江澄转身就把我出卖了，但是宋寻然和江玉峰的交易也没完成。就算没有我，也会有别人偷走那个 U 盘。这次动手的是江玉峰身边的一个学弟。这笔生意牵线的是港区大佬的女儿，他们上次去酒吧也是为了陪他。但我没想到，这个大佬想两头吃，他一方面派人偷 U 盘，一方面又在明面上跟江玉峰、宋寻然做生意。这次事情给他们上了一课，2人才明白商场如战场。面前的几个男人笑得一脸狰狞。我后退几步，江澄根本就没跑掉，他被打得只剩下半条命。这么漂亮的女人，我还没试过呢。为首的男人道：“滚开啊，别碰我！”我高声道。与此同时，我催促系统快点结束这个任务，我想回家。系统没有回应我。房门被打开的时候，宋寻然就像从天而降的神明。明月，我带你回家。他朝我走来的时候，我才意识到他走路的姿势不太正常。那身西装上也有星星点点的血迹，他刚经历一场激战。宋寻然，你疯了吗？我意识到了一件事，他此时也在被人追杀。因为我的一念之差，剧情的时间发生了偏移，2伙人竟然遇到了一起。宋寻然明明刚逃出升天，为什么又要回来？你赶紧走，我不想看见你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很讨厌你，我只是为了你的钱。宋寻然脱下他的外套，罩在我的头上，别看，3个劫匪已经迫不及待了，哪来的臭小子，坏老子好事。说着，他一拳朝宋寻然挥去，剩下2个人也一窝蜂地涌了上去。我拼命地想挣开手上的绳子，将皮肉蹭到出血也只是徒劳。19，宋寻然身手很灵活，但那条腿拖累了他，他一时不察，被人用木棒重重地敲在了腿上。我听见了他痛苦的呻吟。宋寻然，泪水模糊了我的眼睛，我心如刀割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世界突然安静了下来。我头上的西装被人取下来，宋寻然面如白纸，那3个劫匪躺在地上不省人事。他迟缓地给我解开手腕上的绳子。宋寻然，你为什么要回来？你怎么能救一个天天虐待你的人呢？他手上的动作顿住，狭长深邃的眼眸中映出我的影子。廖明月，你的演技很差。他擦去我脸上的泪水。下一瞬，他勾起个笑容，我们回。话音未落，他重重地向我倒下。我抱住了他，手上却摸到了粘稠的液体。低头时，才看见他腹部不断涌出鲜血，一把匕首全部没入其中。
皮肉外翻，鲜血淋漓，触目惊心。警告！警告！关键人物宋寻然偏离剧情，正在启动修复版本，系统的声音变得冰冷无情，并不像我熟悉的那个系统。宋寻然，你醒醒啊！面前的青年紧闭双眼，没有任何回应。宋寻然，我求求你，你看我一眼好不好？我泣不成声，我不能没有你。他试图抬起手，想要抓住些什么，可那只手仅仅抬起了几寸，便无力地垂落下去，砸在冰冷的地面上，发出一声沉闷的声响。检测到宿主完成任务，现在脱离任务世界。我眼前闪过一道白光，随后失去了意识。20，我是在医院醒来的。闺蜜坐在我病床前，她嘴里念叨着：“你是不是又没按时吃饭？”幸好我及时发现。我拔下针头，宋寻然呢？他在哪？什么宋寻然？闺蜜一脸茫然，你说的是谁？我突然反应过来，这是现实世界。闺蜜说我昏倒的时候，怀里紧紧抱着玉峰那本书，把书给我。我慌乱的样子吓到了闺蜜，她连忙去楼下书店给我买了本新的。可我翻遍全书，都没有找到宋寻然这个名字。江玉峰的一生之敌变成了另一个我从来没见过的陌生名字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喃喃道。闺蜜觉得我很奇怪，我知道你喜欢江玉峰，不过也不至于为了一本书就不吃饭吧？我不喜欢江玉峰，我喜欢的是……我脑海里突然浮现出系统的声音。宋寻然偏离了剧情，他死在了那个夜晚，所以为了修复剧情，他被抹杀了，会有另一个反派人物出现，代替他重构剧情。抹杀？我愣住了。整个世界都是围绕江玉峰展开的，他才是绝对的主角。只要保证他的剧情开展，别的人物无关紧要，为此牺牲任何人都值得。从那天起，系统消失了，我的生活恢复了平静。大街上铺天盖地的都是玉峰的宣传。我拿着其中一本书去作者的签售会，我只想问他一个问题：你还记得宋寻然吗？作者摇头，他是谁？是玉峰里的反派，他从小就失去了母亲，父亲也不在乎他。他平时话很少，但有一手好厨艺，力气很大，很有耐心。我的话还没说完，作者打断了我：这位小姐，你可能记错了，玉峰里没有这么一个人，宋寻然并不存在。一股荒诞感包围着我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人记得宋寻然，甚至是创造他的作者。可他的脸，他的声音，他的一切我都切身接触过，那些相处的瞬间不是我想象出来的。21，落叶飘零的时候，我才意识到，原来已经是立秋了。风中带着凉意，路上的情侣们依偎在一起。周围的朋友催促我谈恋爱，给我介绍适龄男性，我没有答应，甚至退避三舍。闺蜜推荐我玩一款新出的乙游，你要是不想谈恋爱的话，可以玩这个游戏，未婚夫超级帅的。我也婉拒了他的好意，已经见过太惊艳的人，心里已经容不下其他了。看到他捧着手机幸福的表情，我意识到人是虚拟的，但爱不是。所以宋寻然，我想我会一辈子记得你。我漫步到另一条从来没有走过的街道，拐角处开了一家甜品店，橱窗里还剩下最后一块草莓蛋糕，和我记忆中的那块是如此相似。小姐，要吃蛋糕吗？没有放糖。男人声音低哑，拨动了我的心弦。全文完。